Hello，大家好，这里是杜华说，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个视频我们聊一下诺丁汉森林新任主帅奥波来接替上一任主帅努诺的这个主教练一职。那么讲到这里了，我们就两个引申的话题了。第一个就是努诺为什么会下课，而这个肥波呢，又是否可以接任这个诺丁汉森林这样的一个要职，在此时此刻。作为上一任的热刺主教练呢，上一届也是把热刺带到了第17名的位置，但是恰恰是因为拿到一个英联杯的总冠军，所以这可能是诺丁汉森林往前冲看到一个曙光吧。在这样的一个契机下，然后就签下了这个奥波，辞退了努诺。那么我们看一下奥波呢，在来到诺丁汉森林呢，接受了这个采访当中的一些谈论我们看一下。好，这个主持人呢就问他，首先欢迎来到诺丁汉森林，成为俱乐部的新主教练。然后他说，这让人非常的兴奋。当你接手一份新的工作的时候，最先感受到的就是肩上的责任，因为这是一个历史悠久伟大的俱乐部，最近几年的成绩也是非常好。所以呢，他是肩负重任，非常激动，也有期待很高兴来到这里。然后又问他了，就是为什么让你做出这样的一个正确的选择呢？他说，作为一名教练，在赋闲时，你总会想往下一步去发展。那么诺丁汉森林是一个历史悠久的俱乐部，拥有雄心壮志这一点呢，让他感觉到有凝聚力，想要成为其中一员。再问他，俱乐部和老板都有雄心壮志但是雄心伴随着期待，这种压力你如何看待？他说，这正是我想要的。我用了28年的时间走到今天，从未给自己设限因为他有满心的期待以及有足够的野心，一路走来呢，都觉得非常的幸运，收获到了成功，让我不能不断前进。诺丁汉森林最近取得非常优秀出色的成绩，很多身上英超俱乐部呢都在苦苦挣扎，而他们不仅站稳了，并且呢重新来到了这个欧洲的赛场，就是欧联杯的比赛了，争取这个荣誉。记者再问，你加入一份长长的历史名帅名单，这意味着什么呢？他说，我是一个钻研足球的人，我非常清楚这家俱乐部的历史，这意味着责任，而我呢会对这一个责任呢做承担，感受到了这个荣幸跟谦卑了。更重要的是有决心让这个俱乐部呢回应到应有的这个位置。好，这就是重点来了。记者再问，你的足球哲学是什么呢？球迷能否看到怎样的风格？他说，我得小心的回答，因为整个的职业生涯大家总喜欢给我贴标签，但我喜欢赢球，喜欢赢得荣誉，这是我所做的。我希望球迷们为球队的比赛而兴奋，球队里已经有互相拼搏的精神了，我在这基础上呢融入自己的想法。我的球队是必须进攻，必须进球。有人误解我只是单一进攻，但在之前我所带领这个球队这样踢呢，是因为我喜欢赢球，这就是我来到这里的原因。总而言之，他就是喜欢攻球，进攻以进攻为防守。那么伟大的这个篮球明星，篮球上帝迈克乔丹说过了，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好，那么记者再问，你的教练组也一同加入，这有多重要？奥波回答，非常重要毕竟呢赛季已经开始3场比赛了，而我可能只有2次训练课就要迎接首战，说的是这个诺丁汉森林客场去挑战这个阿森纳的一场比赛。有熟悉我的工作方式的团队的成员加入会比较快的适应，和我一样雄心勃勃，也立刻做出了决定这是让人兴奋的旅程。然后记者再问，你要等到4个客场后才迎接到城市球场的首秀，对此有什么期待？这很重要因为客场来讲呢是非常的不好打的，的确有点奇怪，也不轻松，但我非常期待主场气氛。作为对手来到这里，能感受到俱乐部和社区的紧密联系。我喜欢球迷们的热情跟激情希望这一次以主队的身份走入球场时，
能感受到支持，而不是敌意，这就是重点了。你如果是在过去的4场比赛都没有好的成绩，来到主场的话，会不会有一些挣扎啊？好，再问下窗来了很多的新援，你初步的印象是什么？我没有看到所有的人，因为有人在归途的路上，但我已经感受到这里的文化特别，新球员能够欢迎啊，这很重要，不管是球员、教练还是工作人员，新人进入时最重要的文化氛围在这里很强，所以呢，他觉得这个英超这个诺丁汉森林还是对他们保持这个欢迎的态度了。再问，你在英超和欧联都有经验，这赛季又要去参加这些赛事，你的期待是什么？他说非常的期待，你永远不会知道的下一个机会在哪里，但是现在俱乐部已经在欧洲的赛场。去年我在热刺时，欧联是一个非常棒的经历，我在毕尔巴鄂有一个难忘的夜晚。欧洲赛场总是特别，而这家俱乐部已经很多年没有打欧洲赛事了，在我的胸前说明了这个历史啊！我相信球迷呢同样的期待，就是英超的这个热刺啊，他带领热刺的时候呢，就是拿到了一个欧联杯总冠军嘛，1-0打败了这个曼联啊，确实是一个对他来讲是一个里程碑的方式啊，这也是奥波来到诺丁汉森林的这个理由了。就是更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在世界各地积累了丰富的经验，这些经验会如何帮助到你啊？我会用上全部经验啊，就是他因为在澳洲带领过这个布里斯班狮吼啊，澳洲的国家队以及这个日本的球队、苏格兰的球队啊，这些都是有拿到冠军啊，还不错啊，包括来到英超也有拿到过冠军，对吧？所以他的这个履历呢是绝对是够说服性的啊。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的首秀是几天后对战阿森纳，你如何准备？他说这就是足球啊，要是能够有一个完整的赛季当然是更好了，但是现实呢，我可能只和全队合练过1次，就要客场面对强大的对手，这正是我想挑战的，我希望能够有巨大的挑战，我知道球员们都已经准备好了，上一场联赛的结果不理想啊，大家想要弥补。上一场是对这个西汉姆联呐，就是在后面的时间呢0-3了，给西汉姆联这个就是帮了3球啊。所以呢，总而言之呢，这个肥坡呢是带着这个雄心壮志啊，来到这个诺丁汉森林啊，从他的履历啊、历程啊，包括他带领这个热刺拿到了这个总冠军啊，总而言之，他就是一个很有水平的教练。他崇尚的足球是进攻，然后呢再去防守，也有防守的，其实也有防守，就是他这个理念呢，他跟那个鲁诺呢，他是完全相反的。当时在考虑主教练名单的时候，很多人在猜测会不会是有这个费内巴切刚下课的穆里尼奥来接任，或者说是肥坡或者是水晶宫的教练。当时呢，这3个人的选择当中呢，主要考虑的是肥坡跟穆里尼奥了，因为穆里尼奥的这个战术呢，基本的理念跟这个鲁诺打防守反击呢，它是如同一辙的。可能穆里尼奥的水平来到了诺丁汉森林的话，他可以在鲁诺的基础上呢，可以做得更好，就是有个保底，保在鲁诺这个底上面，再往上面走，这是可能穆里尼奥的水平他可以做到的。但最终选这个肥波的原因呢，有另一个原因，就是马里纳基斯呢，就是他是希腊人啊，然后呢，这个肥波呢，他是一半的希腊的这个血统，他在希腊的一些足球上呢，也做过一些好的建议，以及承认自己就是说是希腊的一个这种血统的关系啊，就是所以可能在某一些地方呢，他是跟
这个马里纳基斯呢有一些联系啊，他们双方之间已经就是说做一些沟通过的，然后呢，最终是去让这个努诺呢来下课的。我的看法可能是这样子。那么我们来看这个努诺为什么下课了。其实呢，他给大家的印象呢是非常的了不起的一个教练。当时诺丁汉森林升超之后呢，也是一直徘徊在这个降级区吧，中下游的这个水平啊。然后他呢，中间插入这个执教，然后帮这一支球队呢打造到了一个中游的水平。然后并且在上一个赛季啊，2024-25赛季呢，带领诺丁汉森林呢，在中下游的时间很长的一段时间呢，处在了英超的第3名的位置。为什么？因为当时的曼城呢是拉胯了，所以掉下来，就诺丁汉森林一直处在这个第3的位置。经过了蛮长的一段时间的，然后结果呢，就到了这个最后的时间呢，给一些强队给他追回来了。所以这就是诺丁汉森林最终他是排名在了英超的第7名，然后进入到了这个欧战名单的一个过程吧。但是后面的功臣呢是这个努诺，对吧？这个教练呢，他可以通过他的这个防守反击战术，在球队的这个人员框架并不是特别完善的情况下呢，能够做到就是以守代攻做防守反击。这个跟那个穆里尼奥是差不多的这个战术吧。所以很多人说穆里尼奥是不是这个战术呢不符合现代足球了，已经过时了。但是大家又可以看到诺丁汉森林这边取得成功的这个案例。所以这个努诺呢，绝对是一个功勋教练了，非常的了不起的一个教练。那为什么他会下课呢？原因就是他跟这个肥老板啊，这个马里纳乌斯啊，马里纳基斯，就是有一些争执啊。争执的点在于主要是教练公开了在记者招待会里面去炮轰老板了。说的内容是指在转会窗口这一边呢，老板没有按照他的意思，然后去给球队安插人员了，包括这个阿森纳来的这个金琴科啊，在最近的一个名单里面，什么名单？就是欧联的这个名单啊，他把老板呢刚买了人，包括这个金琴科以及其他的人呢，花了蛮多钱的引进的新人呢，都排除到了这个大名单以外了啊。所以呢，老板就非常的生气啊，跳出来讲了，就是说你非常的不给面子，而且呢，球队又花了这么多钱，我们就要专心的去攻这个欧战嘛。可是呢，这个鲁诺的理念不一样，他觉得要按照他的意思来引援，不然的话呢，他在执教在执行的过程当中，他就会有一些抵触嘛，对吧？这很正常的。所以呢，最终呢，双方闹到了一个不可开交的一个地步。通过这个国际比赛日这些时间呢，双方有进行谈判了，看能不能够敲定下来一个大家能够承受的一个接受的一个共识吧。最终还是没有办法敲定。所以呢，就是官方宣布了这个努诺的下课了，被辞退了，好不好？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我们出这个视频的内容呢，最重要讲的是现在开始跟大家讲的内容，就是说肥波上课，而鲁诺下课了。然后呢，我觉得这一个选择对于一个就是老板，这个诺丁汉森的老板马里纳基斯呢，我觉得是一个高风险的赌博了。我觉得是一个高风险的赌博。然后这个鲁诺呢，他并不一定是说被辞退的，就有些东西我们看事情通过这个表现要看它的本质。有可能这个鲁诺呢是选择，因为他跟那个俱乐部签了3年的合同嘛，选择呢在高光时刻退下来啊。
因为说实话，没有人很少人能够做到，就是说带领这样的一支升班马呢，来拿到这个英超比较高的这个位置比较高的这个位置是很难的。因为去年大家都知道很挣扎，这个包括曼联啊、热刺这些球队都非常的挣扎，都没有拿到结果，对吧？所以虽然说这个马里纳基斯有雄心壮志，可是呢，其实是一种赌博的行为来的，我觉得是这样子我觉得，因为一个球队呢，我的看法是觉得，诺丁汉森林它并不是强队了，在目前英超来讲，它并不是强队。那它有这样的成绩呢，是一个机缘巧合，以及一个时代、一个时间点呢，他抓住到了机会，他运用到了一个方法去争取。如果是正常来讲的话呢，已经拿到这样的结果的第2个赛季的话，其实球队应该要去配合这个主教练的一些想法，哪怕他是错的因为他首先他第一个是有球队的核心的基础，就是球队都听他的，对吧？第二个就是说他有这个球迷的基础，就是球迷愿意为他买票了。其实因为他把这个球队带到一个比较高的这个位置，所以下一个赛季他怎么样去走？其实主教练他也想进步嘛，他肯定有他的这个意图，他有可能跟管理层、跟那个教练、跟老板呢，他可能有冲突那是不是老板在这个事情上介入的太多因为我们讲，因为我看东西是看很透的，看东西是看很透，包括我们分析曼联有一些球队的一些人员，我们通过象限去分析本质呢，能够看得很透。其实是老板插入的有点多，因为这个马里纳基斯呢，他喜欢参与，所以就没办法。其实主教练也有给他面子，他实在没办法，主教练就轰他之后他又受不了，就把他炒了，现在来了这个肥坡。好了，那么这已经告了一段落了，就是说努诺已经走了，那么来了这个肥波的话呢，肥波是一个崇尚进攻的这个教练，他有很高的水平但是你带队的是一个现在来讲呢，英超的一个中游水平吧，因为大家都知道最近我们聊的是什么内容呢？我们很多人在网上讨论的最多内容就是说，英超的引援花掉了31个亿的英镑呢，这个总值等于其他的4个联赛，西甲、意甲、德甲、法甲这4个联赛呢才30个亿，那么英超的31个亿，所以呢，大家都在这个人员的军备竞赛当中去投入非常巨大的这个开销。为什么呢？这我们也会开一部影片单独来讲，就是说，因为接下来会有世界杯，在世界杯国家队比赛，或者是有很多的这个不同的线的这个争夺当中，一定会有很多人受伤。提前买人是对的，绝对是对的，因为到时候会有人受伤，就有另外人可以补上去，对吧？就好像是这个巴塞罗那现在是拉菲尼亚这个比较体力比较累嘛，先上一下拉斯福德，他有一些人员上的这个轮换，他是对的。那么在这一个背景下就是无论是阿森纳、利物浦等等的，曼联都很多，切尔西都买了很多人，所以呢，诺丁汉森林真的是没有什么了。对于他们这些豪强来讲的话，认真来打，不一定说诺丁汉森林有什么样的好处。也就是说，如果努诺带，他也一样的道理，他能不能够再上去其实不一定。可是如果你努诺带的话，他有所滑坡呢，其实球迷是接受的对不对？如果你在这个节骨点的话，现在的联赛赛了3轮拿到4分1胜1平1负嘛，就4分，跟曼联一样了，对吧？比曼城还厉害，所以这个成绩应该算是蛮不错。如果肥波一来的话，都输球或者说输了几轮球之类的，就是你球队的公关会很难做球迷这边又不买单就是怕的是这个问题。我们不是说讨论他最后了，不是讨论他最后，他这个过程他会比较难受。现在的话，如果是顺风顺水的话，就比较好一点点但是呢，诺丁汉森林，我是觉得有点困难，那么星光上任3把火吧，就是说地藏对
阿森纳会不会拿下来呢？如果是拿下来，那就不得了，对不对？但是阿森纳现在也是有伤病的情况下，你说能不能拿下来，这个我们也不知道，所以要进一步去观察。我是希望他可以拿下来，我是觉得，无论是努诺还是说这个肥波奥波我觉得蛮正能量的教练的都还蛮喜欢的，好吧？这就是以上杜华说的观点，大家在评论区也可以发表一下自己的想法谢谢大家。